社会大学生活中医商科比较有骨相学的那种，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你去他的筋骨，你去跟他摸，他那个筋每一条都是一体的，就好像说一棵树没有受到滋润以后，它会变成树尾一样哦，它那个筋会变成一体的，而且皮肤会变成枯燥，你只要这样爬那个有筋骨都会这样。那这是我们古老人他看见的一个认识，他看见。那反之呢，肾气不足或者亏损那骨头就会骨质就会软弱，也就是它骨质会疏松了。我们骨头里面有两种东西，一个就是钙质，一个就是胶质。胶质就是说，你的骨头要先长成软骨，长成软骨之后，你钙质沉淀进去，它才会变成新的骨头。你缺钙，它就变成容易断；缺钙以后，就骨质疏松。那你假如说像有一些人，他们一天到晚吃类固醇，就像那种类风湿性关节或是那种红斑性狼疮的病人，他们常常吃那个类固醇。那类固醇会把我们的蛋白质给它溶解掉，把我们身体的蛋白质溶解掉。那个软骨它有很多东西都是由那个蛋白质构成的。那你这个钙质要沉淀到骨头，骨头才会变成一根人的骨头啊。但是你这个软骨长不出来的时候，你怎么样去沉淀？就是说，那个你蛋白质吃进去，它才会变成软骨。问题是你这个软骨都长不出来的时候，你怎么会？你钙质要沉淀到哪里去？没有地方沉淀所以说那个骨头肾气不足，就代表这个像有些人他那种肾上腺发育不良的那种骨头都会软的，就是这样。因为它会打大量的，它就会变成到医院去打大量的那个类固醇，造成那个骨头会软掉。所以骨头软有两种方式，不一定是说缺钙。但是在中医来讲，我们都是把它归到肾里面，就是说只要它肾气不足或亏损，它骨质就会软弱，而发生骨折的机会就会比较多，甚至说骨折之后连不起来，就骨折之后会连不起来。所以在临床上治疗那种伤筋动骨的那种疾病呢，主要是要调理肝肾。所以说你就算是你都不知道的话，你骨折之后你要补什么东西，你只要去那个药店跟他讲我要补肝肾，那些药就是对的，就一定是对的。但是虽然说他不一定会配得出来，但是只要他把那些平常在吃的补肝肾的药给你吃，你的骨头就会长。我相信你试试看，真的是这样子。那么我们在伤科的看病方法跟内科有什么不一样？你去到医院之后，伤科看病跟内科，你就会觉得说伤科好像是很 rough， 就是很粗糙了，就是好像看病都没有在问什么东西哦。事实上并不是没有问什么东西，像内科在看病就是望闻问切嘛，我看看你的脸啊，像有一些肾脏病的人他的脸一定是会黑黑的因为他的那种肾上腺的刺激素会比较多，就会造成我们脸上就是黑色素会变多，就是身体都会黑黑的。肾脏病人就会这样，那我们一看就知道他肾脏病。那是在中医来内科那闻的话，那他们会闻说糖尿病嘛，你这个嘴巴吐出来会有甘蔗的味道，会有那个味道，所以他们就会说你这个就是糖尿病，这是望闻。那问的话直接问问病人有什么不舒服有没有胸闷肚子痛那些。那切的话就是把脉在那个内科上是这样子，但是在伤科来讲就不一定是这样子。像我们望的话，他一进来他就已经手抱这样子，我还要讲什么？我就知道他这已经不是这里有脱臼，就是这里已经受伤，要不然就是骨折，不用看。这是第一个就望完了。那闻的话，我们是听声音，我再给他做检查的时候，检查这里的话，如果说我听到里面有那个咔咔咔的声音的话，那一定骨折了嘛，就是我在摸他受伤的地方如果有那个就是好像那个插动的那种声音好像怎么样讲？好像你那个芹菜把它弄断弄断那个声音那种声音你去给它插看，就会有那种声音出现，那种就是骨折的声音。那问的话，我是会问
以说根本就是这些都是废话，因为一看就是会跟他问这个东西，一问就知道它就是怎么样断，断了以后我们 X 光一照出来，马上就可以想事实上需不需要 X 光？X 光是给西医看的，就是要证明，或者是给病人看，给他安心。但事实上摸得出来。那么照了以后会比较确实一点的，因为假如说你这个骨折有一些碎骨，那么外面接骨锁它只是把你拉直，然后就给你固定起来。那如果说有一些碎骨的话怎么办呢？你在 X 光面上面可以看得出来。那你看到这些碎骨的话，你可以把那些碎骨再把它推进去。这个是就现在有再加上 X 光的处理之后所得到的好处。因为一个骨折之后不是说有时候就是2块断掉而已，就是这样断中间，然后断一半，有些会碎掉，所以我们要处理那个碎的情形的话就比较严重。那切的话，切诊这边有跟人讲说，切诊的时候我们在摸那个就是摸啦，在中医内科来讲他们在那个摸把脉的时候，他们就是把脉，他们的切诊叫把脉。但是在我们伤科来讲，我们不是把，我们就是摸看看那个断的地方在哪里。虽然你这样摇动的时候已经知道断了，但是你要把它摸看那骨头不平的地方，因为它断掉会有不平的地方出现，我们要摸那个地方，摸出来之后再把它拉开的接进去。所以在中医跟伤科跟内科的那种辨证方法不一样。那如果你去给一个伤科的医师看的话，他如果不是像我这样说的跟你看的方法的话，表示他是乱看就是这样子。因为正常的话一定要这样看，这是规定的嘛。这其实你一看你就知道这样子一定是一个正常的看病方法。如果不是这样看的话，那他一定是不学无术。那神色形态在伤科辨证中有什么样的意义呢？他说神色在内科他们常常会看神色嘛，你的动静表情啦，还有颜面的肤色气息。那在伤科不是这样看的，就看他一来就已经痛得要死了，不用看了，一烫痛了。那如果他一来他不痛，他跟你讲说我这边骨折，你相信吗？你一定不相信嘛。所以说这个就是这样，他的神色。那颜色的话，受伤的位置那边会有淤血或者会有出血，或者这里已经肿起来一大块，里面有淤青。一看这个就是断的地方接下来就是只要去摸而已。所以中医在看伤科在看的话，看颜色主要是看那些受伤的肿起来的颜色跟淤血的颜色。那么形状的话，就是说每一种地方的骨折都会有一些特殊的形状比如讲我们这个胯关节脱臼，我们这个脱臼的话，如果说它向前脱臼的话，我们这个骨头脚的摆的位置就会不一样就它一来的时候，它一躺就躺下，你就知道它这个脱臼是这样脱的。如果它在后面的话，你看这样，它脚就是翻过来的话，像这样的话是向前面脱臼，如果这样的话向后面脱臼，那一看就知道，就是说你了解一个肌肉构造之后，只要他脚是摆这样子你就知道他是这个胯关节是向后脱臼，他躺着这个脚都不能动，就是放这样，就是向后脱臼。如果他摆这样的话，他这个骨头一定是向前脱臼。所以我们在看形状的时候是这样看。那如果肩关节脱臼的话，我们肩膀这样子有一个弧度嘛，有一个弧度。那如果他这个脱臼的话，他这个中间这个凸起来这个圆圆的就会不见了，不见它就变成平的，就变成好像没有这样中间。我们这个三角肌是盖在那个骨头上面的，所以它如果说那个骨头还在这里的话，你这个看起来就是圆弧形的。但是如果说它脱臼的话，它跑到前面来的话，这边就变成平平的。我一看那个形状，就那个在脱臼的话，我们在中医讲的叫方肩畸形，就是方肩，就肩膀变成一个正方形。就是已经看不到这个圆弧形，我们就知道它是脱臼了。那神色形态那个就没什么好看的，他一进来的时候就
伤与内损并重固定与活动统一。那这是什么意思？局部与整体，就是你这个受伤，你现在是这里受伤这里受伤的话，这里断掉或者怎么样，我给这里做了接骨然后我给它包扎起来，然后外面给它外敷药，敷了药以后，为了是要让这个地方消肿。但是你这个淤血会造成气滞血瘀，刚才讲过会造成气滞血，那你这个气滞血瘀会影响我们的身体的血液流动就是你这边有个痛，我们心脏就是以西医来讲也是一样，你这个心脏就会想打多一点的血出去修复它，因为这个地方受伤了，所以你这个在一个如果说对一个老年人他可能会血压会偏高，他会血压高起来然后他会有那种热象出现，因为淤血本身在我们身体里面，淤血是一个蛋白质，吸收之后会产生过敏反应，会发热，也会产生过敏那这些现象都是我们身体里面要去排除的。所以说我们在给他处理这个地方以后，我们还给他开药师开药师就是一方面我们除了要给他做这个地方药物，还要针对这里去给他做活血化瘀的。中医讲是讲活血化瘀那活血化瘀药它主要是可以促进那种让血管扩张，然后可以让血液的流动速度变快。它活血化瘀药大部分都是这样。那这些药吃下去以后，你还要控制它的血压，因为它已经受伤，要控制血压。那在西医就不管这个了，它就是那控制血压的话，因为有的受伤之后会很痛，然后会有一些老年人甚至会有一点那种就是会有痉挛的现象，那这些在中医上科都要考虑进去所以说我们这就是所谓的局部与整体并重。那外伤跟内损一样，外伤是这里，那里面有那个因为我们这里受伤之后产生的气血变化，也就是刚才我讲的那些东西，这些变化要开药下去吃，所以外伤跟内损我们是并重的那么固定跟活动统一呢，这个就是比较有争论性的就是在大陆来讲就讲在我们台湾在西医骨科啦，如果我这里断掉了我这石膏一定从这里打，这边打到这里，打到手臂这里。在西医的话，它要固定两个关节就是说这里断掉的话，我需要用这个关节跟这个关节来做杠杆，给它固定起来，这样子中间才不会动，才会容易长得起来。但是这样子会发生一个后果，就是说将来你这个关节会硬掉，这个关节会硬掉，所以在西医常常会发生很多这种复健的问题就是固定时间太长的话，就发生复健的问题。那在西医复健科的时候，他们活动的方式，它是用机器它除了给你做那些干扰波啦、超音波啦，或者是热疗，那个就是水疗跟那些蜡疗之外，它还会跟你做那个就做机器的它会给你做机器，给你手绑在机器上面这样动，让那个机器给你带动。但是这个是一个强迫性的，你这个肌腱已经缩短，如果强迫降大的话，会再出血，这里面那个血管会再被你拉断。那在中医的处理方式就不这样，所以说大陆现在目前他们在做那种，就是如果说骨折这里断掉的话，他给你固定中间这一段，他只固定中间这一段，但是这两个关节他不固定，但是他会给你手绑在一个东西上面，就好像绑在一个板子上面，但是固定这里。但这样子的话，就是说他就是每天都可以动，但是就是维持在一个范围之下动就是了，你这里也可以动，这里也可以动，中间不能动，它中间给你固定起来。但这样子的话它结合起来会比我们这边结合起来的难看因为西医它会不好看，它就打钉子的，打钉子一定是锁得非常平、非常直的因为在台湾来讲，因为现在医疗纠纷很多，所以西医他们一定会给它接的一点缝都没有。那你要接的一点缝都没有的话，你就要把那个骨头拿起来，这样对在一起，就是你打开之后给它对在一起，然后上面给它锁一个钢片下去。但是你要锁钢片之前的话，因为上面有很多筋什么东西、一些肉粘在上面西医就会用一个小刀片桃的，就是一个刮的东西这样下去把那些肉通通把它给它清干净。他为了要看得见，然后把它接得很漂亮，他必须要这样做。但是我们成人的骨头这个都是靠外面那一层在长。小孩子的骨头那个骨头中间也会长骨头，外面的骨头细胞也会长骨头，但是成人都是只有靠这个外面的骨头在
它弄掉之后就常常会造成那骨连接不良，所以在西医里面会有这个名词，就是骨愈合不良、骨连接不良，在中医里面没有这个名词。所以大陆他们最近开刀的方式，他们就把这个方式改掉，就是不要做这个动作，就是把这个他们直接接骨打钉子，但是不做这个动作，不把它弄掉，那么愈合不良的情况就改善的非常多。那这个就是现在的现象。所以说，这个是主要的治疗原则，里面讲的都是废话，就是只要这个而已，就是里面讲你就自己看就是了因为刚才讲内痔之法活血化瘀血不和则瘀不去你不把这边的血块弄掉，你新的血管就进不去就是局部跟整体就是这个意思。你这边有淤血在这里然后这边会肿起来，那你新的血是不是长不进去？就是你动脉的血你打不到这里嘛，因为这里是淤血。那你不把这个淤块化掉，你新动脉血进不去，你这里的骨头就不会长，肌肉也不会生长。所以我们中药那个化瘀药化进去之后，然后再给它外敷药膏，外敷药膏之后，它皮肤也是一个吸收面像那个青蛙的皮肤你给它点那个酒精，它马上它会醉掉，它会醉的就是这样。那皮肤也是，我们的皮肤也有吸收面，但是比这肠胃的吸收的效果差所以说我们在用外伤药就是这个意思，因为皮肤也是吸收进去以后，你把这个淤血块把它溶解掉之后，你这个动脉血才会进得去。所以你去中医治疗的时候，中医常常会给你放血是不是？有没有人看过？就中医在做治疗的时候，脚肿起来，他会给你放血。放血的意思就是让那边的淤血流出来，减低这个地方的压力。这边的压力降低之后，就等于说它整个肿胀的压力降低之后，它动脉的血可以进去到这个受伤的地方，这样子你长才长得起来。这个是中医的理论，在西医它是这样子的。那么外伤科外治法常用的药剂有哪一些呢？敷贴药、涂擦药、熏洗药，还有所谓的热晕药。我们常常你到外面看到会有2种药膏就是说有一种就好像那个青草膏你们一定有看过那种青草膏，就好像一坨这样黄色的土色的这样子的药膏，它就弄在一块那个纸或者是布上面，它就给你贴上去，然后贴起来凉凉的然后它肿会消得很快那一种叫做就一般来讲就是叫做敷贴药的那种，用药物粘，他们是用那个药中药粉，然后给它打粉以后，然后加酒跟蜜，那一般都是蜜跟酒是2:1的，就是蜜2，然后酒1，这样比较不会过敏药比较不会干掉，他们这样子敷。那种消肿药的话，目前最常用的是叫做如意金黄散如意金黄散那个在我们科里面使用的相当大，它那个就是肿起来以后你给它敷3天之内它一定会消肿，3天之内它会消到就是原来受伤的地方。譬如说你这个手扭伤只有这里这一点这一筋受伤，但是它会肿一大片肿一大片，那你给它敷下去之后，3天之后就剩下这一点，有一点点肿，就是这样。那个你如果需要那个药的组成，到时候我可以写给你。那种就是一般现在常用的药膏就是常用的药。那另外有一种就是慢性酸痛在贴的慢性酸痛在贴就是那狗皮药膏狗皮药膏你们应该看过，就是慢性酸痛，有时候腰痛扭伤在贴的那种黑黑的，不是现在他们用的一种贴布现在有一种贴布，一片20块、15块那种薄薄的、软软的、黑黑的那种贴的会很凉那种不是那种是现在在做的那种叫做经皮吸收的那种外贴药布那中医的那种传统药布就是狗皮药膏那种，在贴那个什么烂疮或者是贴那个酒病的那种药膏，就是他们把那些中药用麻油下去煎到麻油下去煎到炸到那个药已经快要枯掉之后，他会加那个铅丹因为铅丹是一种收敛剂就是会让那些凝结在一起它会加就是4氧化3铅就是我们人家讲的昂丹就是用那个昂丹给它加进去，那就
变成那样黑黑的一块啊，黑黑的一块，然后他们把它丢到水里面去，他们叫做去火毒啊，丢进去以后，然后他再把它摊成一个圆圆的那狗皮药膏。那这种药膏，目前在台湾来用的已经比较少了，除了外面的跌打损伤用的会比较多之外哦，一般医院跟诊所都不用了。为什么不用呢？这因为大陆已经发表了大概好几篇，在那种世界卫生组织都有发表，就是说这一种类的药膏，它因为它用铅丹去做制，铅丹四氧化碳，那铅对人体是有毒性的哈。就现在报纸上常常在登，就是攻击中医，就攻击这个了哦，因为铅进入我们人体之后会造成什么？会造成血球溶解。所以小孩子，你如果给他贴这种东西啊，你给他贴了大概1、2个礼拜之后，他会贫血，而且会有血尿，而且脾脏会肿大，就是他的血球会破掉，全身的血球都会破掉。那大人贴的话，就是如果你平均贴的话，大概是6×6公分这样子的啊，你给他贴了大概3个礼拜就会中毒，就是血铅就会上升得很快。所以大陆他们现在使用的一种变通方法，就是说，刚开始的时候很严，因为它这个加铅的有什么好处？因为它对那个已经腐烂掉的那些肉啊，腐烂掉的那些肉跟脓特别有效，就是加铅丹的对那些脓跟那些腐肉的那种，要把它化掉，效果特别好。所以他们现在大陆上就是一开始的时候，这个急性病他一来看的时候，他们铅加的多，那么在后期的时候，它铅慢慢减从60%、50%、40%，它慢慢减少下来，然后让那个铅含量降到最低。但是在我们台湾目前我们不这样，台湾目前像我们现在在药厂的时候，我们现在在研究说哪一些制剂就是可以让那些等于说它麻油去煎的这些浓稠状的东西再把它收敛变成那个膏状的时候，要加哪一些的物质，就是譬如说我用其他的制剂，就是说氧化铁或者其他无毒性的金属下去取代。现在我们已经大概发展出来了那将来可能很快就会上市。那么涂擦药就是要用酒浸泡而成，就是常用人家所谓的药洗的啊。药洗你们想进的话，我可以给你们一些方法，就是你们进就是进了以后，常常有时候受伤的时候，你给它擦一擦，那些淤血啦、筋痛啊、那些肿痛啊，都会自己消掉。你给它擦一擦，它就会消掉，不用再去给它推，就擦就会消掉了。那么熏洗的药物，就是说在水中间煮大量的那些药，通常他们这种药都会用很大的量，然后放到一个大锅子里面去给它浸在里面，然后就给它煮。煮熟之后，就给它煮了开了之后，就开始把脚放在它的上面然后用毛巾大部分以前是这样，用毛巾来做熏洗。那现在不这样，现在我们在医院里面的话，我们会用机器，有一种熏蒸机的。如果你没有去过那些中医伤科的比较大型的医院的话，它会有很多的熏蒸机，它会把药加在里面。比较有良心的就加多一点药，没有良心的就是水而已然后加下去以后就喷出那蒸汽出来你闻那个味道你就知道了你再闻那个味道就晓得它药加的多不多。它喷出来以后喷到人体的身上，第一个热可以让血管扩张，然后第二个就是药的力量进去之后，就是可以让那边的淤血化掉。那这个是中医的那种熏洗方式，因为局部的地方因为它这个地方本身就是受伤，血液循环不好，你除了靠药物给它靠刺去化淤血之外，我们直接从这个地方给它做，直接药就化淤血的药直接喷在这个地方让它淤血消掉。所以中医的药的方式有很多种，只是说你适合用哪一种。比如说你这个人已经生病了，根本就爬不起来了，我怎么能叫你到我的医院来让我来熏这东西？那你就吃药，或者是你根本爬不起来，然后你家人要给你熏，也没有办法给你熏他煮了一锅在那边要给你熏，你根本就下不了床，怎么熏？所以这些方法是为了配合就是所有的各种类的病人那热运药的话，有一种就热运药，就是说它用那个布袋，然后把那些药装在那个药袋里面它可能把那些药给它打成细粉，或者说切成比较小的块状物，然后给它包在那个药袋里面，然后就给它炒热大部分炒热的时候，它里面都会有一些沙，就是说它锅子里面会放一些沙，给它炒一炒，炒到很热的时候，然后把那个袋子放进去之后，趁热的时候再放到病人
上那个热的时候，因为那个植物性嘛，那个药都是植物性，一加热之后，它的那个有挥发油或是有其他植物的那些苷类都会跑出来，直接渗透进去病人的身体里面。这些都是属于中药的治疗方式。但是这些书这些讲的都是比较古老的方式啊。那现在都有很多新的变通的方式，像我刚才跟你们讲的，有一些都是比较新的变通的方式。那接下来我们讲的就是手法哈，刚才讲的那些只是简介，那现在我们讲那个手法的含义及功用啊。你们有人要上厕所吗？要休息一下吗？没有就继续讲了哦，不要怪